其实愿随愿，安乐修，莫修不清气。阿清啊，你俩到时候当起站在一起，好不好？你讲嘛，阿母。我活嘛无偌久啊，阿母若是死哦，安尼去庙的，凊彩一间庙拢会用的，点一支香，跪在佛祖的面头前。求佛祖原谅我，我一生的罪孽，求佛祖替我超生，唔通我来地狱受罪。我一生的罪孽，安乐修，莫修不清气。死我不惊，我惊的是在地狱受的罪。阿母毋捌求你任何代志，即阵代志，你答应我好无？
对不起。没关系，对不起，我把你吓到了。对不起，弄疼你了，小弟。没关系。你看，我都忘了，我这个手背现在就剩下一根骨头了。从前不是这个样子。跟我的膀子也是跟你一样的，你信不信？抽烟吗？